kids, this is Uncle Wilson, 蟲蟲哥哥。今日呢我想讲下两个英文嘅生字，一个系 odd, 另外一个系 even。点解我会讲呢两个生字，即刻睇下啦。Uncle Wilson, 我有一个问题想请教你啊， odd 究竟系单数定双数啊？ even 系单数定双数啊？但之前我学嘅 odd 呢好似解奇怪， even 好似解好平均喎，点解又系单数又系双数嘅，究竟系点解啊？明白的明白的，帮紧你帮紧你。明白心急虫呢的确非常之心急，但不需要心急的，怎样去记 odd 和 even 超级那么简单。我们只要了解一下 odd 和 even 有几多个英文字母，就可以分得到究竟它叫单数定是双数呢？我们看看 odd 先， odd 是 odd， 总共有几多个英文字母啊？是三个，是三个英文字母。咁小朋友，我想请问你，三个三是单数定双数呢？冇错啦，答案就是单数。咁所以呢 ，odd odd 就是单数咁解。咁至于 even 呢 e v e n， 哦，四个英文字母，咁四是单数定双数啊？当然就是双数啦，咁所以 even 就是双数的意思。odd 三个英文字母，所以它叫单数。even even 四个英文字母，所以就是双数啦。这个方法是不是可以帮到你很容易记得到 odd 和 even 哪个叫单数，哪个叫双数呢？啱啱心急蟲咧都提到一個好得意嘅點嘅 ，odd 同埋 even 咧呢兩個字非常之有趣。點解啊？因為佢除咗解單數或者雙數之外，仲有好多嘅解釋。我哋一齊嚟睇下。等等先，如果你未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如果有啲咩字想住，記得 comment 話俾我聽。如果你中意我嘅 video， 記得 like。Thank you， thank you， thank you。首先咧，我哋睇到 odd 呢邊喺 Cambridge Online Dictionary 上面有提到，odd 是解单个的单数的，咁但是 odd 仲有其他的意思嘅、哦，包括唔经常发生的，唔是经常的，跟住仲有奇怪的、古怪的、异常的、出人意料的。哇，一个 odd 已经有三个唔同的解释啦。咦，咁 even 又点呢？我哋又睇睇 even 啦。Even 除了解雙數之外，仲可以解機會相等的、均等的、均衡的，仲可以解平均的，仲可以解平滑的，仲可以解甚至乎其實一個代表語氣的生字。哇！咁所以 odd 同埋 even。除了解单数、双数之外，原来他们还有很多不同的解释。所以当小朋友你们在文章里面看到这两个字，就要看清楚前文后理，看看究竟文章里面的 even 和 odd 是代表什么意思啦。